大家晚安。气象署持续针对今年第4号台风丹纳斯发布海上、陆上台风警报。我们预计这个台风在今天晚上到明天上午会是影响我们最大的时候。提醒警戒区内，包括台湾以及澎湖的观众朋友，要特别留意台风动态，并且做好防台的准备。我们从卫星云图上面可以看到。今天下午5点，台风已经来到了澎湖的南西方，大概120公里左右的海面上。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150公里，所以暴风范围在下午4点开始，逐渐的涵盖到了南部的陆地。目前也逐渐涵盖到澎湖本岛的地方。而这个台风随着台风会逐渐的北上。中心预计会在今天的深夜一直到明天的清晨，先通过澎湖附近，最后再随着台湾西部的沿岸，非常靠近沿岸的地方，逐步的北上。因此，今天晚上一直到明天的上半天，预计会是风雨影响最大的时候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整体在风势的部分。由于这个台风，它在接下来呢会是有比较接近，先通过澎湖附近海面，再沿着台湾的西部的海岸线北上，因此主要影响的风势的部分的话，会是以西半部的沿海的地方的风势是最为强劲的。我们可以看到，以强风的分布图上来说。橙色、红色目前是风力上已经算是比较偏强的区域哦。那这当中包括了新竹以南一直到高雄的这个沿海地区，风力都是非常的强劲，尤其是在台风中心即将通过的澎湖。还有云林、嘉义跟台南的沿海地区，风势是更为强劲的。我们预计在澎湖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，有机会出现14级到15级的强阵风。另外，在云林、嘉义、台南的沿海地区，也有12到13级的强阵风。我们要特别提醒。由于这个台风它是比较少数由西部海岸线北上的台风，因此在西部平原少了中央山脉屏障。风势的影响会非常的明显，提醒大家一定要做好相关的防台的准备。而至于过去这一段时间，其实台风的外围环流也为台湾地区带来非常大的降雨哦。不过在过去这一段时间，因为我们风向是偏向于东南风，所以主要的降雨是集中在花莲、台东到恒春半岛这些地方。其中最大的累积雨量在这2天，包括了在台东的寿卡、屏东的牡丹，已经有超过500毫米的累积雨量。不过随着台风逐渐的北上，风向上会逐渐开始转为西南风啊，所以从今天晚上开始，整体的降雨呢会开始转移到西半部地区。我们从定量降水预报图上面可以看到，这是今天晚上到明天早上定量降雨预报。苗栗以南几乎大部分的西半部地区都容易出现非常明显的雨势，这当中又以山区的降雨是最为明显的。我们预计在这一段时间，西半部的地区呢，包括澎湖，容易有局部性的大雨或豪雨发生的可能。其中在高雄、屏东这些地方，很有可能会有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出现。到了明天白天，台风逐渐来到台湾北部海面之后，整体的降雨逐步趋缓，但是还是可以看到西半部地区，尤其离台风比较近的北部地区，还是会有比较间歇性的雨势，当中雨势还会比较大。到了明天晚上，整体的台风更加远离。整体的雨势才会逐步的趋缓，所以今天晚上一直到明天的上半天，西半部的雨势是大家必须要特别注意的。所以最后帮大家总结一下，这一段时间刚好是台风离台湾最接近的时候，随着台风的北上，各地的风雨由南而北也有逐渐加强的情形。我们预计上半夜开始，一直到明天的清晨，将会是澎湖跟云林以南地区风雨最为剧烈的时候。这当中，由于台风的中心会非常接近澎湖跟云林嘉义的台南的沿海，所以风力可能会来到阵风13级以上。而花莲跟台东，包括恒春半岛，在过去这一段时间雨势非常明显。刚开始还是有一些豪大雨的状况，不过入夜之后降雨的雨势呢会逐步的趋缓。随着台风的北上啊，包括了在彰化以北一直到桃竹苗，从深夜开始也会有比较明显的强风跟比较明显的雨势出现了。那这样子的风雨预计会持续到明天的上午。而另外在基隆、台北、宜兰，还有金门跟马祖沿海地区，在这一段时间会有比较明显的强阵风出现。那市区呢也会有一些间歇性的阵风，所以我们还是几乎针对了全台的各县市发布陆上强风特报。
所以在这一段时间要特别提醒大家，针对台风的部分要做好防台的准备，并且密切留意台风的最新动态。以上是针对丹纳斯台风的最新台风说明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